观众朋友们，我又收到了消息，我是专门收消息的哦。什么好消息？介绍一下。良心 Sport 最近好像举办了一个比赛。哦，什么样的比赛？问一下老板，问一下老板来。哎，来来来，老板介绍一下。在六月份，我们举办第二届 Adidas 乒乓锦标赛，参赛人数今年会比今年比去年多，今年的参赛人数有大概600多位。哇，600多位，这样你们 sponsor？ 对，我们也有15位少年球员是我们的代言人，对。哇，你们的代言人的意思是？Adidas 的代言人，对，他们所用的的穿的都是乒乓都是由你们提供，对，哎、所以都是 Adidas 的，对，从上到下，对，从上到下都是 Adidas 的乒乓系列的衣服，哇，厉害、哦，从里到外啊，上到下，是不是公开赛还是？今年我们举办的那个锦标赛，我们有来自香港、印尼、马来西亚，还有泰国的选手，还有中国的选手。对，嗯，在新加坡。对，在新加坡。就在新加坡，然后应该是蛮国际的感觉。对，都有很多外国的参赛者。哦，不简单哦。老板，我发现到你真的是 sponsor 很多和举办很多这类型的运动啊、健身啊、体育活动，哎，你真的是热爱体育哦。对，我很喜欢乒乓，我也是很喜欢武术。观众朋友们，刚才我在走走看看的时候，我看到一样很重要的东西。哦，很重要，为什么很重要呢？我们有一个节目叫做什么？勇者无惧，里面就需要用到的木人桩，我们去看一下哦。我知道这边的木人桩非常好哈、哦，来，我们去看看，走，现在去。观众朋友看到了没有？这个就是咏春拳，我最厉害的就是咏春的，我要打10个。金龙在哪里？还没来我就已经点了。没有等我，没有等我。观众朋友们看到了吗？这个就是咏春的木人桩。我们有一个节目就是《勇者无惧》，专门在学咏春的。记得那一句吗？我要十个，10个。我要20个了。你是汉堡包吗？我电子很好啊。哎，对。所以你念10个的时候，可以打到20个了，还可以保护你的手。我发现一个非常特别的东西，这个咏春的木人桩、哦、它底下有一个不同的吸盘，所以在你在放在家里的时候，它不容易倒。如果有小孩子乱推的话，我觉得还很稳。它会帮你吸住，不是吸你哦，是吸住地板，所以它才不会容易倒。因为有时候我们学武的人来一圈，狠狠的一圈，啪，哇，没有变十个，你的手倒了，它还没倒，它吸住了，所以这就是它的好处。要买好的木人桩，就要来良心 Sports。走，我们去看。哎，好，观众朋友们，我们又来到了这里，访问老板一下。我发现到这边哦，很多不同的产品，真的是应有尽有，太多了，从头到脚各种各样的东西都有。我很想知道，就是你们在选择产品的时候，有什么准则还是方针，让你们去选购这样好的产品给顾客吗？嗯。我们采购的时候会考虑到顾客的要求，顾客要求品质及安全，品质安全，潮流需不需要？当然啦，当然，潮流也需要。潮流，老板真的是很贴心，注意到顾客的需求、要求、品质，还有刚才老板讲的，国际认证规格。哎，国际认证规格，所以哦，要参加那些比赛的，一定要买国际认证的，你不可以随随便便买一样。比赛他就不让你参加。嗯，对，对不对？而且非常好，从踢的、打的、跑的，什么现在还有丢的，我看看。喂，哦，还有大帅，老板，这个也是你们进口的吗？对呀、啊，这个是我们从英国进口的。英国，我想到了一样东西，就是。如果你们心情不好，有某个人得罪你哦，你就拿一张纸画了贴上去，呀，对不对？这个不要这样学、啊，不要这样学啊，不要这样学啊，这个是发泄一下啊。可是我发现一个非常特别的，这个还有特别自己会算分的，对，它自动会算分、哦，而且这个很安全，它用的不是杠的那个尖尖的铁，
它是用塑胶的，用塑胶，这样小孩子也可以玩，很安全，不会伤到。对，这是最新的吗？最新的款式吗？不是，基本上它有两种，一种是 steel tip， 就是钢的那个前面的部分是用钢做的，那个会比较危险，就是你试手啪啊，弹到人重受伤。哎，那个比较危险，因为那个很尖。对，这个塑料的，它的头是钝的，不是尖的。所以这个是家喻户晓，老少咸宜咯。哎，我还知道上网购物的话还有一些非常好的 promotion 哦。还有哎，有现在问老板一下哈，来，有，对，我们网站每个星期都有促销一些产品，折扣从30%-40%。每个星期30%-40%，很多耶。很多很多。对，是每个星期不一样的吗？每个星期都不一样，抽出一两样产品。所以观众朋友们想要买这些健身器材，每个星期就上网看一下，可能这个就是你要的，下一次又是另外一个30%-40%的。对，很多很多很多，100块就省了30块。对，是的是的，最少30，对吗？对，不过是数目有限哦，就是哦，一定要行动 快，动作快，行动慢没的看你啊，想要省啊就行动快，快点上网就有的了。所以经常要到良心 Sports 的网站，如果你要买那些运动器材跟这些运动用品的话，人家讲早起的鸟儿有虫吃，你啊经常上网的东西就有的便宜买。对，所以良心 Sports 好。哎，老板，我看到这里不单只是有鞋，连衣服啊、裤子都有哎。对呀、又是 Adidas 哦，好美的一件。哎，这个是指定拳击啊，还是摔跤的？不是吧？不是，这个是跑步的。跑步，你看你看，真的是这边的产品包罗万象，应有尽有，连跑步的都有哎。哇，裤子都有，是 Adidas。对。哇，你看我猜中了，是 Adidas 哦。所以不单只是拳击啊、摔跤的用品，其实如果跑步啊、休闲的都可以来良心 Sport。 怎么专门会选到这么安全的产品给顾客？这个是为了大家的安全的，但安全是第一啊。多贴心，老板又把一个重点讲出来，安全第一。对，所以说良心 Sport 的产品都是品质好，对，安全第一，价廉物美，时尚潮流，哇，价廉物美，对对对对，我们大众最重要的就是价廉物美嘛，对 ，discount， 每次都有 discount 的，老板，是啊，上网就有了，记得吗？上网哦，记得良心的网站就在这里，武术和健身的最佳用品就在良心 Sport。